这位主人呢，他竟然收藏了10几栋建筑，整个园子最佳的一个观景点，仿佛置身于一个明清时期的环境。这个顶啊，海南嘉佩乐酒店的那个顶，跟这个就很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魏洪涛，让我来说你能听得懂的设计。今天呢，我们来打卡一个私人建筑收藏的博物馆。爱马仕曾经在这里举办过一场全球的发布会，位于松江的惠真屋。别人呢一般是收藏明清家具啊，这位主人呢，他竟然收藏了10几栋建筑。一进门的左手边呢，它是一个工匠的小作坊啊，它不光传承原来的一些木作的艺术品，这里面还肩负着很多的创新的功能啊。这个园子的主人呢，他叫赵文龙，他的父亲爷爷之前曾经是黄金荣桂林公馆的花匠，所以在那个时候呢，其实已经培养了他浓厚的对中国传统建筑、园林甚至家具的兴趣。这个呢是荣毅人当年的办公楼，它的原址呢位于现在静安寺久光百货旁边的城市航站楼。右手边呢，他们打造了一方有点苏州园林小桥流水的水景，在这个非常清澈的小池塘里啊，有硕大的锦鲤啊，可能是我见到过最大的。这边啊新建的一个房子，自己的工匠设计建造的一个牌楼，这个我们叫做冬瓜梁啊。你看啊，它上面的木雕非常精美啊。有24孝的故事，我们来对比一下清代建筑和明代建筑有什么不一样。在我们前面呢，这是一个清代的门楼，它有相对比较精美的装饰啊，非常的华丽精美。那我们现在进入到的就是一个明代的一个房子里面，我们看一下上面的这个梁啊，很干净啊，很纯粹，更多的强调木结构本身的一种结构美学。而清代的建筑呢，一般会在梁上进行相对复杂的一些雕刻，这也是它从感官上最大的一个不同。我们看一下这根柱子啊，它上面是斑斑点点、坑坑洼洼，它不是因为腐朽啊，这是一种人为的工艺，是为了后面在刷漆的时候，它可以产生更好的一种附着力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柱子，大家猜猜它是干什么用的？它上面呢有几个凹槽，就是这个凹槽的功能呢，是为了承接木材的榫卯的一个节点。所以古代我们的工匠精神啊，它是有非常多的巧思。整个园子呢，它是由10几栋明清的老宅而组成的。运到这边以后呢，进行了重新的组装和搭建啊，甚至还有自己独特的一个设计。比如说这边的一个8角形的天窗，这就是用一个老的木料，它自己重新的加工和设计。还有8个角啊，这8个角呢是由八仙过海的寓意。因为我之前来过一次啊，这边呢其实给我们做的常州天安会的那个大堂的顶有非常多的灵感。海南的嘉佩乐也有这样的影子，是不是从这边也借鉴了一些灵感？这里边的老建筑呢，其实都是经过了我们叫做抢救式的修复啊。在中国这个房地产大开发的时代，很多老宅呢被拆掉以后，就面临着绝迹的风险。所以赵先生把它从全国各地收回来以后，把它进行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保护，中国传统的建筑文化。这边有个水槽，它首先有一个功能呢，是承接上面屋檐滴下来的雨水。但是这个水槽呢很巧妙啊，经过精心的设计，它跟房屋两侧的江南园林式的水渠又是贯通的，甚至跟我们前面的正厅里边的一个水景的养鱼池也是贯通的。可以想象大家坐在这边喝茶还可以喂鱼的一个场景啊，非常的惬意。有史来见到过最大的一个木梁啊，这个木梁呢，因为它长得像一个冬瓜啊，所以它叫冬瓜梁。这里呢，我们来到的是它从江西收回来的一个老宅子的客厅。现在呢，它把它改成了一个戏台，它这两边呢有2个玻璃的包厢，可以欣赏一出传统的戏曲。这个很有意思啊，它是把2个专制的栏杆呢，中间巧妙的插入了一个它收的一块石碑。这个石碑啊，据说是从胡雪岩的家里收过来的。这个彩油砖我很喜欢啊，这个也是他们从不同的地方淘过来，巧妙的把它跟一个砖墙的元素结合到一块啊。这个陶砖的元素呢，在我们去年设计的华为长沙旗舰店的外立面上啊，也借鉴了它的灵感。我们这里看到的砖呢，都是从外地淘过来，它这边呢也是请了几百位工匠，用那个钢丝刷呀，一个一个的把上面的老的那种锈迹刷掉以后，让青砖露出它本来的面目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整个园子最佳的一个观景点，天际线呢非常漂亮，都是传统建筑的屋顶啊，没有看到任何现代的高楼大厦的影子啊，仿佛置身于一个明清时期的环境。这个顶啊，海南嘉佩乐酒店的那个顶跟这个就很像。走在它整个屋顶的连廊啊，让我想到了我们山西传统的民居，比如像乔家大院啊、郎家大院啊这些大院的文化，也是有很多的灰砖、青瓦的元素在里面。这里是惠真屋的茶室啊，你在这里喝茶的话呢，可以跟很多明清的家具有零距离的接触。比如说你在博物馆，这些家具是碰都不能碰的，在这里边你可以坐下来品茶。这个桌子有300多年的历史。
这个呢是一个明代的书案啊，非常的优美。这个是它的瓜楞腿啊，也叫梅花桩。它为什么叫梅花桩呢？是因为它如果压在地面上，像一朵漂亮的梅花。两侧呢是有丰富细节的崖板来作为一个装饰，这个很有意思啊。这是一个棋桌，古代人下围棋呀，不同棋的一个地方。桌子腿啊，这里是一个榫卯的结构，也就是说这个桌子是可以把它拆下来变短，然后放在床榻上，所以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多功能的，有很多设计巧思的明代的家具。大将军柜上窄下宽的设计啊，它是为了满足人们的一个视觉透视，所以当你站到跟前的时候，你会感觉这个柜子是方方正正的。然后还有一个特点是它的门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打开以后拿走东西，一放手，它自己会关上，这些都是设计工匠精神的巧思。这次会真屋的造访呢，让我非常的震撼。但是呢，会真屋目前呢，它是不对外开放的。这边呢，如果有想过来喝茶的朋友，可以找我的好朋友阿紫老师。欢迎大家到会真屋来喝茶，坐在明清的老家具上，来感受江南文人的生活。谢谢大家。